康管理师报考条件。健康管理师考试可以说是一个比较重要的考试，很多人不知道健康管理师有哪些报考条件，下面就为大家详细介绍一下。首先，健康管理师分为一级、二级、三级。三级健康管理师只需要具有医药卫生专业大学专科以上学历即可报考，而非医药专业只需要连续从事本职业或相关工作2年以上才可报考。二级健康管理师需要先取得三级健康管理师，并且需要从事本专业或相关专业工作5年以上。一级健康管理师需要在取得二级健康管理师后，连续从事本职业工作4年以上才能报考，或者具有医药卫生专业硕士、博士、研究生学历，并连续从事相关工作10年以上，也可以报考一级健康管理师考试。